大家早上好呀！现在是我们身后这批牛到家的第8天，然后简单给大家介绍一下这些牛的情况吧，就是应激反应还是断断续续的，经常有牛发病，简单给大家介绍一下。到家第8天，整体状态还可以，但是经常是有某一头牛，今天有这个问题，明天有那个问题。今天我们刚刚发现的是这头牛，有一点咳嗽。然后吃草也不太好好吃，刚才量了个体温39.7度，发烧问题不大，但是咳嗽这个事儿得重视。然后一会儿给它打一针。然后其他的牛，这个牛昨天有一点便血，医生说打了一针止血醚，今天再观察一下，看有没有这个情况了。昨天早上喂牛的时候，我们发现有1头牛发烧，3头牛拉稀，然后全部都给了药，全部都打了针。今天早上状态都好一些了，一会儿再观察粪便，等他们排的第一份粪便，我们再观察一下。给大家介绍一下这些牛都多少钱吧，那个费用给大家报一下吧。我的手机没带，取一下去。这几天牛吃的比较好，这个肚子也逐渐的吃鼓起来了。我觉得现在的体重应该能恢复到上车时的体重，就是平均710多斤那个样子吧。这几天也不算白喂，多多少少能长一点肚子。好多的朋友们都比较关心我们家牛买回来，然后最贵的多少钱，最便宜的多少钱。我先给大家说一下，最贵的就是我们家那个大红，800多斤，然后是11600。最便宜的就是我每个月泡秤的那个黄花的小秃头，是9900块钱。然后我给大家说一下，我们51头牛买牛总共的费用，光是费用买牛的钱是545200块钱，然后这个草料的费用是6000块钱，这前前后后一共大概是11天在那边吃的费用，一天一头牛是15。接下来就是每头牛的交易费用，因为我们在市场上买牛卖牛都要掏钱的，然后我们买牛的出20块钱，这一头牛20，51头牛是1020。疫苗的费用，我们打的口蹄疫的疫苗，一头牛也是20块钱，这个也是1020。然后剩下的是短途的这个车费，就比如说我们在蛇柏兔或者是在沃金买牛的过程中，然后大姐夫没有开车，雇车运回来的，这个也是要掏钱的。最主要的是装克铃，就是我们打的这个落地应激针。然后牛车到家，就是我们买完牛从市场上回到凤梨牧业那个过渡场，直接下车就打了，一针是130，合到每头牛身上。当然了啊，朋友们，我们买的牛体重稍微大一点。如果要是600斤的或者是500斤的，这个毫升数越小，这价格就越便宜，是吧？对。中介的费用是5100块钱，但是凤梨牧业的大姐夫他没有收。看你长得好看，给你免了。哎呀，那跟这个一点没发生关系啊。还有的就是车费，运输回来从通辽开鲁到咱们家是400公里，然后姐夫也是没有要钱的。这个就别说了，记心里吧。说总数吧。说总数吧。哎，对了，还有一个吃和住，咱们俩的吃住。咱们买牛的过程中住店的费用。对，我们一共待了11天在那儿，花了1650块钱。然后吃的话基本上就没花钱，都是跟着大姐夫混吃混喝的。吃的是早点是宾馆给提供的，中午晚上是在牛场吃的。然后一共的费用是566660块钱，就是把吃住打2000，多加2000块钱。合到每头牛身上，就是牛到家的价格是11100块钱，
然后牛吃饱喝足上车的体重是713斤。经过一夜的运输，咱们当天早上4点半到家的，然后也太早了，就没有称体重。前2天在680左右吧。对，就按680算吧。然后前2天就是30号的时候，称了一下他们5头牛，有大的，有小的，有生病的，有拉血的，有瘸腿的。然后他们的平均体重是707斤，是比较接近上车体重的。这数据不报完了吗？说完了。那就给他们喝水，喝完水打针。行，这2天还是有陆陆续续感觉有发烧的、咳嗽的。今天发现了1头咳嗽的，然后这2天还有高烧的，烧到41度的。这2天还得持续的去观察。